台湾猕猴是知本森林最活跃的角色，走在园区内，经常会与它们不期而遇。清晨或傍晚时分，来到景观步道上的休憩小站，常可见到它们成群游泳嬉闹的有趣景象。猕猴的日常生活中最重要的行为就是理毛，它们借由理毛保持健康，更重要的是借此增进感情。只要您有耐心且够幸运，低海拔山区常见的哺乳动物不分日夜都会出现在您的眼前。斯文豪氏攀蜥是台湾体型最大、数量最多、分布最广，也是知本森林最常见的攀木蜥蜴。繁殖季时，雄蜥会一面展示鲜艳的体色，同时做出伏地挺身的招牌动作，达到吸引异性或威吓对手的目的。瞧它膨胀的喉部和竖起的后颈，是不是就像一只迷你版的小恐龙呢？知本森林的蛙类数量丰富，就连珍贵稀有的橙腹树蛙，在园区也能见到它们的踪迹。日本树蛙喜欢聚集在温泉附近活动，它们个儿小又喜欢泡温泉的特性和日本人相似，因此又有温泉蛙和小日本的称号。知本的气候温和，蝶类生态丰富，有超过150种以上的蝴蝶在此栖息。园区内的蜜源植物提供它们丰富的食物来源。属于珍贵稀有保育类的黄赏凤蝶，是知本森林难得一见的娇客。若是您在春夏之际到访，就有机会见到它们驻足花间的迷人风采。知本正好位于猛禽的迁徙线上，每当秋风吹起，大批赏鸟者不约而同齐聚药山或园区内的观海亭，欣赏群英凌霄的动人英姿。除了季节性的候鸟，知本的留鸟世界更是精彩。包括被誉为台湾最美丽的真禽朱鹂、台东县鸟乌头翁和其他台湾特有种鸟类，都是知本森林的常客。鸟儿在耳边鸣唱，蝴蝶在身边飞舞，猕猴在眼前嬉戏。
一个让您尽情享受自然的世外桃源。欢迎您到知本国家森林游乐区，感受知本独特的野性之美。